二大爷，今儿这大晚上的吃点什么呀？这到保定还用问吗？鱼香肉丝呀！走，那叫鱼香肉丝。这有多少人跟我和二大爷一样来保定吃饭？首先想到的就是这在保定自成一派的鱼香肉丝。而且你就像我们似的，随便找个清真小馆，那味道都是不会让你失望，卖的也实惠。我们今天这盘是32，有的朋友会说啊，那32也不便宜啊。可是你别忘了啊，人家用的可是牛肉。这一盘满满的牛肉丝儿，再配合上笋丝儿、葱丝儿，而且你就看这刀工，它值不值个10块钱呢？至于味道，就我对它的喜爱程度而言，甭说32了，就是132都得照吃不误。然后在这保定的清真小馆吃饭，除了鱼香肉丝之外，像这烧牛胸口也是经典曲目，52一盘，里面肥瘦都有。里面呢瘦肉紧到什么程度啊？吃到嘴里嚼着的口感都有点发脆。那肥的部分看着跟肥油似的，实则不然，吃起来跟筋膜类似啊，不光不会腻，而且也是一种脆不劲儿的口感。还有就是这32一盘的糖醋里脊，这用的也都是牛肉，你就看这晶莹剔透的外观，有没有点琥珀核桃的意思？吃起来的味道更是不用多虑，而且你就看这每一块的糖醋里脊呢，挂汁挂的啊，都有点拉黏儿。剩下的就是闲话少说了，把这能推碗里的菜全给它推进去，反正是每样都下饭。给它搅开半匀，就这么一碗黏黏糊糊、烂烂活活的拌饭，我吃的时候就在想，你说这保定离北京也不远，这么多年居然没有一家保定的清真菜馆去北京开。说实话，我要认识这做清真菜的保定厨子，我砸锅卖铁，高低得在北京开上他一家。以我的经验来说，那不火都新鲜。还有就是二大爷点的这碗主食牛肉罩饼，这也算得上是保定名片式的美食，但是你在其他的城市也是很难见到。至于味道，我感觉在其他城市要拿它当个爆款单开一个店，那生意应该都是次不了。也不知道这保定的厨师跟老板是怎么想的，是不愿意走出保定吗？在此我真心祝愿这保定美食能早日冲出保定，走向全国，这顿饭吃的够意思。